大众以为这场战争会速战速决，你还在迷信美军的护航神话？错，这根本不是可控的局部冲突，而是一场瘫痪全球底层供应链体系，甚至是醉翁之意在东大的贸易金融休克。大家好，我是毒舌派。接下来的5分钟，我将带你用乔治·索罗斯的反身性理论，看透波斯湾冲突引发的真实窒息。2026年3月3日至4日，全球资本市场上演了一出极其荒诞的默剧。亚洲金融市场如同遭受了一场史诗级风暴，韩国股市连续2天触发熔断，台股创下极其罕见的1494点深度回调，泰国股市直接拔掉了网线。整个亚洲的风险资产正在经历一场剧烈的结构性重塑，但更诡异的是另一端避险资产的安静。黄金回落到5200美元按兵不动，日元不仅没有因为避险情绪升值，反而出现了贬值，美债收益率缓慢走高，甚至那个专门用来衡量市场恐惧程度的 VIX 指数竟然还在持续下探。狼来了，但狼没咬人，这就是华尔街现在的集体幻觉。在查尔斯·麦凯的100年金融经典著作《大癫狂》里，这种现象被称为非同寻常的大众幻想。市场轻信了华盛顿政客们的推特治国，认为美国政府的护航和保险承诺能够像魔法一样抹平波斯湾的激烈争端。今天，毒舌派要用冰冷的机构风控逻辑告诉你，这场冲突绝非短期的物流摩擦，而是一场宏观博弈的困局。第1章，表象：为什么避险资产在休眠？现在的量化模型和宏观对冲基金将波斯湾冲突错误地定价为一次可控的极短期的局部扰动。他们紧盯着新闻头条，相信美国国际开发金融公司的保险承诺能让庞大的邮轮继续安全航行，相信美军的航母战斗群能迅速控制住局面，恢复航道畅通。这种无视物理世界真实风险，单凭政客的一纸承诺和自身想象力去做决策的行为，简直是蝙蝠身上绑鸡毛。你以为我是什么鸟？但这只是暴风雨前最危险的宁静。金融市场的定价可以短暂脱离现实，但物理世界的运转却有着不可违背的铁律。当真实的物理世界开始向上层金融建筑反馈负面信号时，这种脆弱的幻觉将瞬间面临结构性瓦解。第2章，深层病灶：贸易金融休克与索罗斯的诅咒。为什么说这是一场无解的宏观困局？我们需要引入乔治·索罗斯的反身性理论，来拆解这场正在悄然发生且极度致命的负向螺旋。第1环，无法结束的消耗战。这场冲突有着最致命的基因，赢家无法定义胜利，输家失去了谈判桌。战争赢家对战争目标模糊不清，甚至无法宣之于口，那如何定义胜利和结束？而战争的输家连个能签停战协议的实体都难以确认，这注定是一场低烈度、高耗损、长限期的泥潭。不要幻想有外部力量能够在一夜之间用一纸文书结束它。第2环，贸易金融的全面休克。这是更深层的贸易金融逻辑，也是个人投资者最容易忽视的认知盲区。波斯湾航运的中断根本不是因为船东在犹豫要不要开船，而是因为全球大宗商品贸易的毛细血管信用证系统瘫痪了。动辄几千万甚至上亿美元的原油、天然气现货交易，买卖双方是不可能直接用现金进行裸交易的，一切都必须建立在国际银行的信用证背书之上。这是国际贸易的底层规则，而银行开具信用证的绝对大前提是这批货物和承运的船只必须拥有极其完善的国际保险。一旦国际保险巨头，例如伦敦劳合社等机构宣布波斯湾为战争除外责任区，常规的商业保险将瞬间失效。没有了保险公司的兜底垫资和风险背书，银行的风控系统会触发红线拒开信用证。信用证一旦开不出来，那些价值数亿美元的现货交易将面临大面积违约。这就是贸易的金融休克。而特朗普指定的美国国际开发金融公司真能凭一己之力迅速无缝地填补这个系统性风险吗？也许很快就会有答案。第3环，物理世界的真实窒息。金融系统的合规性停摆已经开始导致物理世界的真实阻滞，且这种阻滞是指数级放大的。卡塔尔的液化天然气因为运不出去，被迫停掉产线；伊拉克的原油因为陆地储油罐全部爆满，被迫实施实质性减产；印度的港口里整整40万吨大米滞留，无法装船。当市场突然醒悟，发现全球大宗短缺是不可逆的时候，恐慌将出现延迟的发作，届时已经来了的狼将随时咬人。第3章，终局的预判，229%的指标与宏观博弈的困局。中东波斯湾的摩擦仅仅是刺破气球的那根针，真正的隐患是华尔街自己亲手埋下的。看一下美股的巴菲特指标，也就是每股市值除以美国 GDP 的比值，已经飙升到 229%。这是一个什么概念？这是一个高出历史长期趋势线整整2个标准差的极值。
另一边，占全球海运石油总量30%的大动脉休克，叠加贸易金融休克带来的大宗商品主治，受影响最大的，毫无疑问是工业体量断档领先的东大。这就是醉翁之意不在酒的宏观博弈困局。最后，别让大鱼预判了你的预判。下期见。